我知道你为什么气色差了。为什么？你就是活得太压抑了。哇，今天好棒哦！这叫什么棒？我宰好了，他痘痘给我剥不出来。这些都是甜甜剥的，这也是甜甜剥的，这也是甜甜剥的。他喜欢这种痘痘，来闻一下。好闻吗？有没有香味？这还有虫，你知道吗？你拿去给妈妈炒吧。好棒啊！这臭家伙把爷爷奶奶药给弄乱了，叫堂哥上来整一下。又上来了。现在走路都能撞墙，厉害不？你撞到谁的蓝墙了？他走路是这样走的嘛，然后看着哥哥，他哥哥来，哥哥来，然后蹦。太激动了，嗯，哥哥长太帅了哈。去哥哥玩。有这么紧吗？有啊，再拔到水，哦，开了。我刚才用水淋了半天，你们已经开。我说要拿刀撬。中午要做啥？做个一头正排骨。用这个豆豉来做。豆豉酱。豆豉，谁说豆豉了？一不小心把一道菜变得重口味了。豆豉，他把它带锅里面去，本来就不标准。最近大家都在说你这个脸气色老黄老黄。那我特殊时期我没办法呀。你可以化个妆美颜一下。那我等我去化嘛。啊，我什么都提了啊。什么个提了呀？这师傅日节师傅过来的。哦，这是谁的？我什么之前谁的呀？我是想问你锅底没擦啦。跟他锅底有啥关系的？煮个稀饭都能干仗，我知道你太难了。滴滴歪歪，滴滴歪歪。我知道你为什么气色差了。为什么？就得多吵吵架。那你给他气气干架一下，才能让他脸上红润起来，有气色。要爆发出来嘛？你就是活得太压抑了。哥哥陪你玩啊，有哥哥看着你，我们就放心了。你说哥哥爱你哦。比心，怎么比？煮个稀饭，两个人已经吵一上午了。我的妈呀，为什么一个锅都能吵成这样的？吵得比平时还凶。你还是得化个妆，要不然看着太黑了。我本身肤色就是黑的，再加上生完孩子，我本来就老了。在我心里，你是最美的。少恶心了！我这么煽情，我都想吐了。你就这样子吗？恶心死我！你这个人就不配拥有爱。我不需要，我有天天爱我就行。妈妈要你不要我？那你呢？我甜甜，哦，他也要甜甜。都说有了孩子，老公就不值钱了，说的一点。留着老公吵架用啊，就跟我一样。而且这个是拿命换来的，这跟我有血缘关系啊。开始蒸排骨。奶奶这边脱衣服，她非得坐在这边看。吃饭之前要洗手，说好。你这刚不直接丢洗衣机洗哦？能泡着放着盐泡一下，咱的衣服都沾到红土，放在洗衣机都洗不干净，你一放下去就跑了。我晾的时候都土都还在，我得泡一泡搓一搓，没洗干净吧就看不惯。这才漂亮。准备好了没宝宝？好了是吧？给这是啥呀？这是排骨。哦，阿哥冰烧哦。阿哥这感觉会菜哈。哇，我告诉你还会菜。不要给你看试啊，试啊，等下等下太甜了。我这口袋已经准备好了。私下塞钱，那我也帮你咬好吗？我不用，我不需要。你吃饱了？我吃饱了，都给你留着。那是不是有劲儿了？有劲了，接着炒吧。我还要打呢。人家是维护世界和平，你是唯恐天下不乱。我从小就这样子，我能活着也是一个奇迹。没有在你们的战火中牺牲波及到，不会，在我这里还是很重要的啦。他这叫爱在心口难开。我也想吐怎么办？你是我拿命换的，哪可能不爱呢？你看眼睛都红要哭了。放屁！你是我生的，最亲的。你也是我生的。有病啊！你拿什么生？真的是要脸不？你也是妈妈生的哦，对不对？你是让我拿五分钟生下来。中吗？是啊，22上床，27出来了。可是痛苦的很长哦。我还记得那会儿在床上生的时候，医生说你用劲，我说我现在不痛了。他说哦。然后一直在上面躺床的时候，你就要一直用劲生孩子。
然后我突然间停下，他你用劲啊，我说我现在不痛啊，你不是说痛的时候再用劲吗？本来想打无痛还没打他就生下来了嘛。对对对，原本是计划的是怀孕那会儿一直说到时候痛的要死你要给我打无痛哦，结果还他一直叫打，我说我不打，他一直叫要打无痛，我不打，还能忍还能忍。那个无痛针也很粗很长啊，打那个也很受罪了，一切都是为了孩子。其实不打更好，可是要是能忍耐的不打最好吧。因为我觉得打那个针估计也痛。人家都说只有生完孩子才知道母亲的伟大，可是你不知道哎。我又不是母亲，我哪能知道啊？你又不知道生孩子啊？但是我知道养儿方知父母恩呐。养个孩子不容易，所以你在爸爸心里也很重要，知道吗？我。你爱不爱爸爸？爱。爱不爱妈妈？爱不爱爷爷？爱不爱奶奶？爱不爱外公外婆？爱不爱大猪猪？